这里是三分钟历史，每天用三分钟揭秘一段尘封的历史。1945年8月15日，日本宣布无条件投降后，麦克阿瑟将军率领的46万美军就开始陆续进驻日本，控制了各大都市和战略要点，负责对日本占领区的受降工作和治安维护。但在这之前，美军进驻的消息却给这个岛国带来了极大的恐慌，其中担忧妇女被凌辱的比例遥遥领先。之所以会有这种想法，是因为日本人长期受到如果战败，男人将全被阉割，女人将全被作为娼妓的宣传。针对这种恐慌，日本内阁紧急讨论后的对策是参照日本在战争中建立的慰安妇制度，建立慰安所，为进驻美军提供慰安服务，以此来减少美军对日本平民女性的侵扰。而做出这样荒唐决定的人，就是皇族内阁负责人东久尔宫仁彦王，他是昭和天皇裕仁的叔叔，皇后久弥宫良子的伯父，同时他也是南京大屠杀事件中的头号战犯之一。当时要建立慰安设施的预算需要5000万日元，这笔开支对于战败后的日本来说无疑是巨大的，可当时的财税局长对这笔钱却批准得很快。他的看法是，用这笔钱换取日本女性的贞洁和本国纯正血统的延续是相当划算的。为了招募到非良家子女，他们尽情的许诺，宣称能给予日本当时的女性一切渴望得到的东西。当时的很多日本女性在战争中失去了丈夫，也失去了生活来源，看到这样的广告，应募者还是很多的，但是这些人中默认可以从事特殊服务的不到20%。但日本还是在美国大兵到来之前招募到了7万名所谓的非良家子女，并在东京建立了30多处美军服务所。而这7万名所谓的非良家子女最后得到的仅仅只是为日本献身而已。战争结束后，日本也出现了大量的混血儿，迄今为止美国在日本的驻军仍有3.9万人，而日本也成了美国在亚洲的重要军事据点。有了美国这个挡箭牌，日本也可以专心的发展经济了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可以点击右下角关注我们，咱们下期再见。